各位前贤晚安，请问诗婷可以听到后学的声音吗？可以，很清楚。好，感谢。那我们一起来诵经，恭诵弥勒，恭诵百孝经第一遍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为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落孝来幼落贤，女德淑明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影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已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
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驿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诵百孝经第二遍，天地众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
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金牛。福禄皆由下至，这二天将下至六。天气。王禄不顺啊，中断。有华包哥真是。孝化风俗人品，生前孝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的念念的爱，哎，太和孝，入孝出悌，自然安。向入孝出悌自然，明代因孝不知孝，妻子知孝后悔，不爱心孝不在道，孝悔时也不在乎。孝子齐家人家乐，孝子治国挂民安。故逢登皆因孝，孝即是太平年。孝不在何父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哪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教，孝思鳏寡亲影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友我孝受有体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好，孝性温和孝味。阳高贵乳孝，乌鸦还不散孝亲。孝亲不知孝，不如禽兽，如禽兽实可怜。百合万善孝为重，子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超青天。大子天一笑人都颠倒颠，好念得王路不顺了，跑掉了，反弹出去了。哎，得来不易啊，有法宝都要珍惜了。哎呀，重新连接看看呢、啊，重新连了、啊。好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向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斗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耶地神，阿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随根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拔显神通，扯起道旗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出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方天空归家去，转到阴阳弥勒尊，吾皇赤骑下生，我们言归来不下。哎呀，网络不顺，又弹出来，第二次弹出去了呢。啊，多么不容易啊！啊，有资源都要珍惜啊。啊，诸事因缘啊，搭配得好啊，才有办法。有滑报啊，反正有些地方下雨下得很大，低气压造成了。哦，连续下好多天了。网络不顺了。感恩啊，感恩护千人慈悲，感恩各点禅师慈悲啊！啊，功德回向的部分呢，祈求弥勒祖师济公活佛、地藏古佛、玉慧菩萨慈悲，做主啊！祈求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祈求。疫情早早起，可能上天慈悲啊，可能。
五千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赞是慈悲，感恩各位点赞是，各位点赞是，各位灵验，各位护灵验，各位随葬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仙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网络不顺，嗯。